今天是怀特不用留香就可以许愿的日子。没错，今天怀特5岁啦，时间真的是太快了，好像见你第一面就在昨天。你从小就是一只特别懂事聪明的猫猫，家里的物品我可以随便放，因为我知道你一定不会打碎任何东西，任何时候你都会认真听我说话。厨房和卫生间只要我不让你进，哪怕门开着，你也只会在门口乖乖的等我，偶尔做错了事情也会赶紧撒娇道歉。面对这样的你，我实在是生不了一点气。你怕我一个人孤单，哪怕困得都要睡着了，还是愿意陪我吃饭、拆快递、陪我工作。后来你做了哥哥，我没想到昔日爱撒娇的宝贝突然就长大了，变成成熟稳重的大哥了。弟弟在吃东西时，你绝对不抢，也从不和弟弟们争宠，每次都远远看着，只有晚上跟我独处在卧室，你才会开心地咕噜起来，享受你独有的贴贴时刻。今天是你的5岁生日，我也想许个愿。妈妈希望你不用这么懂事，你可以做一个任性肆意的小孩，因为我会无原则的爱你，保护你。你是我会宠爱一辈子的小猫。生日快乐，怀特。